那么多美丽的树叶。对呀，飘下来那么多树叶，这说明什么季节到了呀？秋天。对，是秋天到了。秋天让树林穿上了红色、黄色的衣服，在阳光下，整个世界金灿灿的。所以咪咕说，像到了童话世界。我喜欢秋天。那好，今天丽丽姐姐就教小朋友唱一首秋天的歌，好不好啊？好。这首歌旋律优美，可以跳舞的，所以我边唱边跳，给小朋友们表演一遍。太好了！